夜幕降临，太湖羽翼正浓，似乎预示着此次路演并不简单。此刻好的乐队兵分两路筹备路演，你们把这个伞往后靠一点，就这样就不会来哈，对，就不会淋到你。哇塞，这是瓢泼大雨哦。蒋英桥王子一行人走街串巷，寻找当地音乐人加入队伍。到了，这个就是强子的店。Hello， 强子，好久不见啊、哦！坐坐坐，因为晚上我们有一个路演的活动，我就想。我们两位邀请你们一起参加这个路演好不好？好啊，我特别希望跟大家一起玩。好好好对对对。刚开始接到这一项寻找城市音乐人任务的时候，其实我第一个想到的城市音乐人就是湖州的强子，因为他身上有一种品质是我觉得可以在这个节目中展现出来的，他背后是有一个独特的故事。当我知道了这个整个故事之后，我觉得一定要分享给好的乐队。对对对，我们下一站还有一帮小伙伴，看看能不能邀请他们一起来。好啊好啊，走吧。走。好好好。一边是意料之外的顺利，另一边则遇到了意料之外的困难。哎，我们找半天了，而且雨越来越大了。真的是顶不住了。哎呦，到底在哪儿啊？我们刚去那几个地方都不行，这雨太大了。昨天还特别热，今天忽然一下降了40多度。其实这是最适合的，如果说不下雨的话，就是这是最好的。哎呀，这个说他们说这是很有地标性的一个地标。对，但下雨那些琴就不行，琴搞坏了就。那怎么办啊？那咋办呀？我觉得我们找个有屋顶的地方，就我们就放弃这种户外。我觉得我们起码自己先躲躲雨吧。哦，那也行。不行，我的伞要走了。再见，我的伞。去咖啡厅坐一会儿吧。哦，有个咖啡厅。搞不好我们在咖啡厅里演一下也挺好的呀。要是可以的哟。进来，进来，这个不错。